张艺兴近几年多在中国发展，现在除了忙于选秀节目《偶像练习生》担任全民制作人代表外，同时也在赶拍主演电视剧《黄金瞳》。9日剧组公开一支他在片场3大暖举花絮影片，让网友看了直呼日常羡慕工作人员。下次你再拿起过来装个空调给大家好不好？不装了。那个艺兴想给大家装个空调，怕大家太冷，但是这儿没几场戏了，我替大家伙谢谢你，不装了。送空调被拒绝后，片场搬进一箱又一箱的炸鸡、薯条和咖啡。张艺兴人虽不在，但担心剧组人会饿而准备的，所有人都有份。接着画面切换到穿着病号服的他，手中拿着一把红包。恰逢农历年，一发给片场每个人，祝福狗年大吉。影片最后加码线上，他清唱春晚与黄渤、陈伟霆一起表演的歌曲《最好的舞台》，让网友看了纷纷回应。导演说话好像在逗艺兴玩哦。最好的舞台，大步拉开，再来一次，跳起来。